俗话说，洞房花烛夜，金榜题名时。在古代，科举是读书人改变命运的唯一途径。倘若中了举人，那便是老爷，可以当官。光耀门楣只是一方面，关键是生活有了保障，还能发财。但并不是每个读书人都能金榜题名的，其成功概率非常的低。有些读书人呢，都60多岁了，依旧是个童生的身份，连个秀才都考不上。北宋年间，山西有一卢生，家境贫寒，却又屡次试不中，落魄的都快揭不开锅了。这一年又是秋闱乡试，卢生奔赴州府赶考，因为住不起客栈，只能在一间遗弃的破庙里寄宿。到了晚上，挑灯夜读，突然听见庙宇后面传来了窸窸窣窣的动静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抓挠，隐隐的还有呜咽之声。卢生一开始以为是鬼屋，挺害怕的，可又一琢磨，不对呀，那呜咽之声好似猫狗才能发出的动静，于是壮着胆子到后院查看。在杂乱的后院中，卢生发现了一口小缸，缸口盖着木板，被2道黄符给贴着。那诡异的动静正是从小缸里传出来的，里面确实好像藏着什么小动物。卢生好奇啊，揭开了黄符，还未等掀开木板，顿时一道白光窜了出来，吓得他一趔趄。待再仔细看时，面前居然是一条雪白的狐狸，正仰脖冲着他邪魅的笑。狐狸口吐人言，声音很怪，说你今日救我，我定会报答于你的。卢生早就听闻有狐仙一说，多为貌美至极的女子，今日听着狐狸谈起报答2字，不由得心生狂喜，心说难道自己艳福降至？遂笑问狐狸，莫非要嫁与小生为妻？狐狸咯咯大笑，2腿直立，摇身一变，化作一风度翩翩的美男子。他笑着告诉卢生，自己若是母狐定人那般，但无奈乃一丈夫之身，不能成就100年之好。卢生见状也颇感失落，心说别人遇见的都是狐美娘，奈何自己碰见的偏偏是只公狐狸。狐狸笑着对卢生说，虽无家园，却可成兄弟之谊。兄正赶秋闱之时，小弟为兄弄来考题如何？一听此言，卢生大喜，连问此话当真。狐狸不再啰赘什么，直接纵身一跃，跳出院外，消失在茫茫的夜色中。次日，待卢生醒来，发现一张已经写完的考题答卷正摆放在桌案之上，字迹娟美，文采飞扬。卢生喜不自胜啊，觉得虽然没有得到狐美娘投怀送抱，但得到了钱财和功名也不错呀，这真是天上掉下来的好福气。于是乎，将那考卷上的文章背得滚瓜烂熟，反正再看其他书也无用了，心头的压力骤然全无。离秋闱还有一段日子，每天晚上这狐狸都会带着酒菜来找卢生，和他在庙里推杯换盏，纵谈阔论，日子过得好不快活。等到考试那天，卢生自信满满的进了考场，以为自己这次定能考中。然而卷子一发下来，彻底傻眼了，但见上面的考题根本不是自己背的那个，自己这些天竟跟狐狸吃喝扯淡了，压根就没看书，脑子嗡嗡的，提笔半天一个字也写不出来。更令他吃惊的是，狐狸最后一晚临别时赠送给他的50两白银，拿出来一看，竟然全部都是石头。卢生又气又恼又害怕，在考场里一个劲儿地想，这些天那狐狸给自己吃的究竟是啥东西呀？书评：南有五通，北有狐狸，俱为戏耍凡人之物，凡事皆要靠真本事，邪魅之言岂能当真？